来的世界，人们被分为3、6、9等。你现在看到的就是最低等的丑人儿。这类人每天都会被关在名为宿舍的地方，等待着16岁后被分配去往另一个世界。所谓的另一个世界，一看便是绚丽夺目，甚至连人的颜值都发生了变化。不过这一切黛西想都不敢想。如今身为丑人的他，只能靠爬到天台，和他的朋友杰夫一起偷偷欣赏河对岸的世界。当他们戴上一种会发光的望远镜后，对面大楼上的一位潇洒帅哥尽收眼底，那是他们从小就渴望的世界。每天的生活就是沉浸在灯红酒绿中，可这样的生活黛西还要等3个月，因为根据规定，他们必须到达16岁才能被安排去做一次全身的改造，等换了新面孔后才有资格去和对岸的世界。不过好在朋友杰夫几天后便年满16，因此黛西特意跟他留下约定，杰夫改造之后一定要出来见上一面。两人打算将这份友谊持续一辈子。等到了杰夫改造的这一天，黛西陪同他去往演讲会场。因为每一批改造者出发之前，宿舍都会举行一场科普演讲。原来几百年前，人类由于过度开采，导致地球资源发生大面积枯竭。不久后，很多地方不再适合生存。好在通过科学家们不断努力，终于创造出现在有高科技的城池。可因为人性的复杂一面，组织者害怕新世界被人为毁灭，所以才规定16岁后进行面容改造。届时每个人都将呈现美丽的一面，更会减少城池被毁灭的风险。演讲在掌声中精彩落幕，而结束后，杰夫也顺利的去往新世界。可不久后，黛西却发现了异常。当初自己明明和杰夫有约定，去新世界后也要一起做朋友，但奇怪的是，他无论怎么发消息，杰夫就好似人间蒸发一样，不会给他任何的回应。这天晚上，黛西再也受不了了，她悄悄地爬出了自己的宿舍，来到新世界河边的桥洞底下，凭靠着一根绳子爬上了石柱。她打算独自去河对岸寻找杰夫。很快，她便通过大桥来到美人的世界。一过来，她就捡到别人扔下的一副面具，黛西充满好奇地戴了上去，结果神奇的一幕发生了。美丽的妆造立刻展开，黛西沉浸在新世界中无法自拔，眼前绚丽夺目的场景和她梦想中几乎一模一样。很快，她便在人群中找到了杰夫，只不过现在他已经翻天覆地，早已经没有了往日的模样。甚至黛西质问为什么不回复消息时，杰夫也只是说两个人已经不是一个世界。然而没等黛西来得及失望，管理员便检测出有丑人进入，黛西只能从人群中慌忙逃离，穿上一件有蹦极能力的外套，直接站上了身后的天台。眼看已经实在无路可逃，黛西只能一跃而下。穿上有蹦极能力的外套，黛西应对自如，在人群中直接潇洒离去。可偏偏就在渡过大桥上时，却被飞行器正好逮个正着。眼看飞行器马上逼近自己，一个女孩突然从身边捂住嘴巴，让黛西一起脚踩着滑板，在桥洞底下飞速掠过。凭靠着女孩高超的滑板技术，两人很快便顺利躲了过去。女孩名为艾丽，也是一位丑人。黛西一下子就感觉相见恨晚，自此两人变成了无话不说的知己，甚至还教会了黛西如何驾驶滑板。只不过两人的世界观却有着不同。黛西一心成为美人而去往新世界，而艾丽却全然不同。她更喜欢洒脱自由，不受任何约束。人活着干嘛要为了面容想那么多？于是她这天将黛西拉到一片废墟，这里遍地是几百年前留下的痕迹。艾丽拉着黛西却别有一番用意。两人来到了一处废墟的高楼，艾丽透露出了一个惊天秘密：这个世界并不只有变成美人儿，还有传说中的烟尘。大可不必和所有人一样改造自己，因为在烟尘他们可以自由选择，人们更不会因为外貌受到嘲笑。然而黛西面对艾丽的苦口婆心，她却认为烟尘一直只是个传说，并且还被组织者严禁在宿舍提起。此时的黛西全然不知来这做什么，直到艾丽表示要带着她一起离开，她这才感到不可置信。艾丽告诉她自己认识一个叫大卫的，几分钟后两人就可以跟他会合。可黛西却表现得极其反感。眼见至此，艾丽也不好多做劝说，只能从包里拿出一份地图，希望黛西如果有一天想通了，可以拿地图去烟尘来找自己。就此两人便在这里做了告别。只是没想到等黛西改造面容这天，却发生了一如反常的事情。妆容师挨个喊着名字，可即便大家都已经走光了，黛西还是在原地等着被喊，直到一个男人出现，将她带去了一架飞行器上面。黛西还以为是上次用了蹦极外套，导致现在自己不能被改造面容。可直到飞行器来到了组织管理局，将黛西带到组织者女博士面前，黛西这下才终于有些慌了。女博士表示她的朋友艾丽消失，询问黛西是否知道一些内幕。黛西立刻谎称自己什么都不知道，而女博士得知后却没有着急，只是让黛西先回去好好想想，等她什么时候想清楚了，什么时候才能给她做面容改造。就这样，黛西回到了宿舍里。可未料此时窗外却来了个人，原来是杰夫特意赶过来看她。很明显，杰夫也是受女博士指使，他知道黛西清楚艾丽的事情，所以便劝她一定要揭露此事，否则去新世界的机会也没了。终于在杰夫的几番动容劝导下，黛西还是来到了女博士这里，将艾丽的事情悉数告知。而女博士却称所谓的烟尘，实际上就是反对新世界的组织，他们正在秘密地制作武器，打算对新世界实施毁灭计划，并且艾丽也只是被人蛊惑。女博士希望黛西可以施以援手，按照那份地图打入烟尘的内部，先将艾丽从烟尘带回来，到时候他们再在外面逐一击破。
一番劝说下，黛西还是答应了此事。女博士还拿出一条项链，声称那是杰夫送给艾丽的凯旋礼物。就这样，黛西便开始前往烟尘。根据艾丽给她的地图，一路上黛西攀爬了危险的石壁，度过了森林寒风飘零的夜晚，甚至还要穿越浪花四起的峡谷。终于，她来到了一片花朵面前。这些花朵据新世界所说是用来改善环境的。黛西想当然的便在这里睡一会，可等到再次醒来后，却发现周围的花朵已经被全部点燃。也就在黛西被围困住时，一个身影突然抱走了黛西，接着便在火海中急速穿越，将黛西抱到了一旁休息。等到她缓过神来时，黛西连忙询问男人是谁，而男人却告诉她 I'm David。男人便是带走艾丽的大卫。他先是对黛西做了一番简单搜查，最后便将黛西带到一个临时基地。一眼看上去，这里的人充满热情，并且艾丽也已经和他们融于到一起。两人许久不见，好像有说不完的话。只是让黛西感到十分奇怪的是，艾丽似乎对这里非常满意，一眼看上去就不像是被蛊惑来的。并且当黛西说出这里极其危险时，艾丽却表现得格外的激动。她十分坚信这是自己想要的生活，也根本没有什么所谓的危险武器。艾丽希望黛西可以多留几天，先看一看这里到底是什么样子。第二天，黛西便跟着大家离开临时基地，去往真正的烟尘基地。前去烟尘的路上，黛西还发现他们正在焚烧着保护环境的花朵。此时的黛西还非常不理解，很快她便来到了真正的烟尘。这里每个人都有自己搭建的屋子，虽然看上去没有多么的豪华，可他们都在靠着自己的行动，并且这里充满真实感的氛围，也是黛西以前从来都不敢想象的。几天后，大卫带着众人修复铁轨，黛西赶过来，他也想试一试，毕竟在新世界里他从未干过体力活。一旁的大卫细心地教着他该如何灵巧地使用利器。几天下来，黛西感受到了很多，这里的人完全没有要毁灭新世界的样子，每个人都沉浸在自由的欢乐中。直到这天，黛西向大卫说出了疑惑，他不明白为什么要焚烧那些花朵，而且据新世界所说，这里还有武器。得知后的大卫陷入一番沉思，将黛西带到了偏远的父母家里。只有在这一切的谜底才能揭开。原来大卫父母以前也住在新世界，并且还是新世界的研究人员。起初父母和其他人一样抱着期待，直到他们发现每次对人体改造后，虽然表面上看去大家面容变得更美，可实际上却对大脑有一定的伤害。父母两人立刻向上级汇报此事，谁知却被上级销毁了一切发现的证据，并且还看父母两人比较机灵，给了两人影响大脑思想的解药，打算让父母两人进入核心层。他们借着改造面容时来影响大脑，进而让人没有太多的自主意识，并且还能研发出一种超能力大兵。此刻的杰夫就已经深受其害，只有这样才能真正控制大家。而所谓能改善环境的花朵，实际上那花朵是在破坏环境，倒逼游荡在外面的人进入新世界。当年得知后的父母立刻逃离了新世界，来到了非常偏僻的地方，创造了烟尘，并且开发着解药等着解救大家。所谓的武器也就是正研发的解药罢了，只不过这个解药还差一样合成物，他们没有办法直接去成立，所以现在研究进程也停止了下来。这一晚，黛西得知了所有的秘密，随后他便和大卫来到河边，他摘掉女博士拿给他的所谓项链。黛西想要将自己是被派来的事说出来，可一番思索后说不出自己卑劣的行为，而他也殊不知来烟尘的这几天，大卫其实早就倾心于他，但新世界的人根本不会给他们时间。等到次日一早，满天遍布着敌人，伴随着女博士的飞行器降落，超能力大兵已经将大家抓了起来。此时的杰夫早已成为其中一员。女博士先是下令将大卫母亲带过来，要求母亲说出儿子的下落，可母亲又怎会出卖儿子？眼见至此，博士只好派出杰夫。等到黛西和大卫赶过来时，父亲已经倒地不起，这下所有人都已经落网，并且女博士还当着所有人的面感谢黛西为新世界而引入。直到此时，黛西才知道项链上有跟踪器，一旁的众人纷纷傻了眼，不敢相信黛西居然背叛了他们。也就在所有人都呆愣住时，母亲趁机将大脑解药悄悄放在大卫口袋，随后女博士便下令带走所有人。而此时的黛西却一个转身拔腿就跑，大卫见状也赶紧趁着混乱挣脱束缚，可女博士却拦下要追击的杰夫，因为他知道只要摧毁烟尘带走大家，黛西和大卫迟早也会自投罗网。等到了晚上，大卫果然准备收拾救人，还拿着匕首斥责黛西是个背叛者，而黛西却希望能再给一次机会。他也不知道项链上居然有跟踪器，并表示自己对新世界很熟悉，只有他能够帮助大卫解救众人。随后两人便开着直升机前往新世界，凭靠着蹦极外逃，他们混入组织管理局，又成功的避开了超能力大兵，几乎没费什么力气就救出了大家。可逃出来的人中却少了艾莉，几经询问才得知艾莉已经被送去改造了。没办法，几人只能先留下寻找，但当他们推开改造室的门后，却彻底的傻了眼，艾莉已经变了模样。此时的黛西一眼呆愣，看着昔日的好友变成这副模样，她的心里只剩下充满内疚。而就在此时，杰夫已经赶了过来，女博士也从背后缓缓现身。面对超能力大兵杰夫的威胁，几人只能纷纷进入了改造室里面。
一股浓烟瞬间浸满全身，机器也开始运作。而此时的窗外直升机缓缓下降，盐城的同伴并没有抛下他们，而面对直升机上强大的喷火装置，瞬时间整个改造室都遍布大火袭击，机器也在检测异常后停了下来，几人这才暂时躲过了一劫。临近离开时，大卫母亲发现了合成物，这是制造解药的元素之一，而他们的解药现在缺的就是这个。由于直升机的负重不够几人，他们只能逃到了天台上，不巧却碰到杰夫拦在此地。黛西赶紧走在所有人前面，杰夫是他从小到大的朋友，他知道自己肯定能唤醒杰夫。可就当杰夫快要恢复意识时，他的一个捧脸动作却让大卫想起了自己的父亲。他以为杰夫是要拧脖子，所以两人一时间便扭打在一起，但奈何大卫怎是超能力杰夫的对手，直接被按在地上一顿胖揍。就在此时，黛西从身后一个飞撞，将杰夫直接撞到挂在天台上面。一旁的黛西连忙起身，面对从小到大的玩伴，她的内心充满不舍。可最终杰夫还是掉了下去。杰夫消失在几十万米下的河水中，一旁的大卫赶紧过来拉走黛西。一行人终于碰面在废墟大楼上，母亲拿出了已经研制成功的解药，大卫打算直接给所有人喝，可解药又怎能轻易大范围使用？此时大家的目光都看向了艾莉，只有艾莉一人现在能尝试。可艾莉现在已经被改造了，她根本就不想再变回之前的模样，没办法，大家也不能强迫她。此时女博士正开着飞行器赶来，事已至此，黛西终于做了一个决定，她打算跟女博士一起回去，而其他人则先抓紧躲起来。等到黛西成功被博士改造后，大家再过来给黛西服下解药，眼下也只有这仅剩的办法了。等到女博士的飞行器赶来时，现场已经只剩下黛西和艾莉驻留此地。面对女博士满眼怒视，而黛西却说 Make me pretty。最终，本片也迎来了结局。黛西按计划做完了改造，此刻的她已经搬入新世界的家，而接下来的故事则要期待第二部了。